海夏小姐姐，如果只能选一个字，你的年度汉字是什么？可以写下来。这个快字，我觉得特别能体现，今年的我的工作和生活的状态。一个呢是，我觉得时间过得好快，好像我们听新年贺词的那个声音还在耳畔，但是一转眼1年都过去了。这1年当中，我们做了那么多事情，然后有那么多的收获。第二个快就是我们都在快速的做我们的追梦人，在追梦的道路上，都在快速的奔跑。这1年我们做了很多的事情，有很多重大的新闻事件都被我们作为新闻工作者一一的记录在了史册当中。大家好，我是海霞，我的年度汉字是快，快速奔跑的快。您选什么呢？快来央视频给我留言吧。